AZ 疫苗开打到了第四周，国外研究传来好消息，接种 AZ 之后，即便感染，病毒量都大幅降低，持续检验阳性时间也减为一周。外界高度关心打过疫苗能否松绑检疫天数，虽然指挥中心还没全面开放，但可以确定的是，空服员已经不用被关到发疯。管理上面是没有出什么样的问题，所以减为五天，那我们现在又把它减为三天。从15号开始放宽机组员检疫措施，没打过疫苗的机组员从原本的5+9改为3天居家检疫，加上11天的自主健康管理。如果当班日往返，也没有进入疫情第三级地区的短程航班，只需要11天自主健康管理就好，几乎等于下了飞机就能恢复正常生活。其他国家也纷纷对台湾释出善意，夏威夷宣布4月17号开始，针对台湾旅客，如果入境持有11家指定医院任何一家的 PCR 阴性检测报告，就可以不需隔离自由旅行。我记得新加坡去年12月18号也对我们就单方面的来开放，那未来愿意单方面跟台湾开放的国家应该是会越来越多了。但台湾最根本的问题还是在于没有大规模施打疫苗。公卫学者陈秀熙表示，已经有研究指出，接种疫苗国家如果不尽早提高覆盖率，反而会增加病毒变异，国内疫苗却不够打，真的能放心出国吗？在民众心中打上大大问号。记者综合报道。